1年1度的客家义民祭是新竹新埔镇的民俗盛会。依照传统习俗，都会放一尊纸糊的大士爷镇守庙门，也因此纸糊艺术就成了新埔最具特色的传统工艺。这边就要高一点，1尺2，这个有对称的了，没有弄好，有的差1寸，那弄出来的会整个房子都会斜掉了。他是刘星星，今年66岁。刘家做纸糊工艺已经祖传5代，超过100年历史。刘星星更是从小就和父亲习得纸糊的好手艺。你要所有东西都要客户意见会不一样啊，我们想要这样子做，他想要这样子做，意见就会有偏差啊。这一尊比人还要高的大士爷是客家义民祭中重要的神明，要制作得要靠2人合作。结离36年的老婆就是他的得力助手。因为我所有都是这样子这么大的东西啊，我2夫妇做比较轻松啦，一个人做比较辛苦啦。2人默契和效率十足，因为在旺季时他们可是订单接不完。这镇压鬼魂呢，和那个大士爷，他前面的一个带路神嘛。传统工艺不止传承，刘星星很用心，赋予它观光的价值，将作品集合设立纸糊工艺展示馆。这面墙上展示各种纸糊的神明脸谱，贴心的旋转式设计，让民众更加了解传统文化。家族里面，就我父亲他是第3代。第3代我们在台湾已经有100多年了。新埔纸糊工艺随时代没落，刘家是硕果仅存的100年老店。身为客家子弟，刘星星不怕苦，将作品客制化的策略，让他在这个传统产业上屹立不摇。他一直要求啊，以前我们就做这么小，他们都可以接受。后来越来越要长，要再大点，再大一点，再大，一直要求，我们就一直改。传统手工艺的淘汰危机，刘星星不担心，脚踏实地，不但将它发扬光大，更在大陆设厂，企业化经营。纸糊民俗手艺不怕失传，祖传5代的技法，夫妻同心的创意，让纸糊艺术蜕变，从庆典仪式进入平民生活，在刘星星的纸糊世界里遇见我的感动时刻。